哎，各位小财神，今天都还好吗？好，现在要回到我们投资比赛的前哨战，也就是失败投资经验谈。那今天的故事呢，其实我觉得也是蛮有趣的哦，因为我觉得为什么大家都有那么多 special 的 event 跟大家讲哦，很妙。好，那今天讲的是中国的这个所谓的 A 股，好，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小财神的分享哦，来给大家看一下。好，我现在把画面切过去。哎，好，这是苏先生的分享哦。他在10月25号上午11:09投稿。那么他的故事是说，大约5年前呢，中国上海 A 股的港沪哦，沪港通开通，那时候在台湾也掀起了一股热潮，因为原本台湾人投资大陆股票的管道很少。那个沪港通开通以后呢，台湾人可以透过国内的券商的副委托来投资大陆 A 股，国内投信也发起了很多连结陆股的 ETF，在国内媒体的连环报道下，掀起了一波波这个陆股的投资热。而我在似懂非懂的情况之下，也就跟着进场了。你们有没有发现问题所在？就是这个苏先生呢，这个故事中的苦主，他其实不知道什么是陆股，什么是大陆的股票。那我在这边有稍微查了一下哦，这个 Google 上面有讲说，中国的 A 股是什么呢？他说，它是称之为人民币的普通股票，是指那些在中国大陆注册，然后在中国股票市场股票上市的普通股，以人民币认购跟交易。哈，A 股它不是实物股票哦，所以它是以无纸化的电子记账，实行 T 加1的交割制。这是什么意思呢？这就是说你没有办法当冲，哈，你可能要在隔天才能够完成交割这样子。好。那当日冲销是不行的，有涨跌的限制，有10%。哎，为什么会有10%涨跌限制啊？这有点微妙哦。他说，ST 的股票5%这样子哈，参与投资者为中国的机构或者是个人的部分。好，所以这是这个中国有自己一套玩法啦。你还记得就是之前那个马云，他不是蚂蚁金服要上市了吗？好，那他在一个座谈会里面，他讲说，中国的监管基本上就是没有监管。哦，那这句话非常的耐人寻味。那后来也因为他这句话就惹了一些麻烦，所以说那些证管会就找他进去约谈啊，就说你讲这话也太奇怪了吧，哈，这不 OK。所以后来就蚂蚁金服就没有办法 IPO 上市了，哈。那你知道我们国内也有非常多的金控，什么国泰啊什么的，都有发，就是新闻都有讲到说，他们都有投资大笔的钱，要等蚂蚁金服上市上柜之后，他就可以赚钱。但是现在整个就已经被严打了，哈，你就会知道说，其实在中国的话呢，这个到底是谁说了算？当然就是这个政府说了算，哈，这个共产党说了算，好，所以这是没办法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你的钱如果要放在那个地方的话，你的确要有相当大的一颗心脏哦，因为它的不确定性因素太多了哦。你真的能够从那里赚钱吗？你从那里赚钱的话，你的钱怎么拿回来？这都会是一些问题哦。所以我觉得大家可能必须要去思考一下，就是说，就算是 A 股，就算是被炒起来的这些东西，如果你不懂，你真的要进场吗？哦，这会是一个我最大的 concern 跟顾虑啦。哦。那苏先生的第二段，他说：“我买的是在港股挂牌的3147.HK 南方中创业板 ETF，内容就是连接大陆的一些创业板的股票，有点像是台湾的新贵股票。这类的股票有个特色，就是在公司财务结构没有很成熟，股价容易大起大落。好，那我在一头热16块进场，最后在7块出场，哦，留下了惨痛的学费哦。那你可以想一下哦，这个数字如果说他放的是……”它就是腰斩哎，你比如说你放100万，它最后回来的话，大概就是只有多少，50几万，好，就是16块变7块嘛，哎，没有更低哦，因为一半是8块哦，所以它可能剩40几万而已，哦，所以我觉得这绝对是一个惨痛的教训，也就是说，如果它是放100万进去的话，只剩下40几万回来，就是50万一个人一年的年薪就喷掉了哦，所以我觉得这绝对绝对值得引以为戒禁，就是让大家去思考说，现在在股市，在应该说在这些新闻媒体炒作下的这些热门类股、热门的方向或者是热门的基金标的，真的应该要下手吗？哦，我个人持有非常大的一个疑惑哦。所以其实一个真正的投资的旅程，它其实说真的，如果你走的是被动投资，它会非常的 boring，非常的无聊，它一点都不有趣，因为你就是买，比如说
那个 VT 跟 BND 好了，你用这两个东西搭配，然后二十年、三十年就这样子，那你根本没有必要就是哦，在东加一点、西加一点，然后又在那边当冲，又在那边赚多少多少多少，那其实都是多的，好、哦，其实都是让你多花时间，心情里面就是大受影响，但是你的投资报酬率又没有比较好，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你要增加你自己的投报率，可以，但是我的操作手法会现在。比较，我个人觉得比较 OK 的做法是，比如说我的总资产100万，我有90万，或者是85到90万，我是放在这个所谓的非常非常稳健的这个投资里面。然后比如说我的资产配置就是，比如说70%是在股票型 ETF， 然后30%是在债券型 ETF， 然后这可能风险都有点偏高。哦，所以说我可能90万里面可能就有70万是配在比如说VTI， 然后有20万是配放在这个 BND 里面。那除此之外，我剩下的10到15万可以干嘛？我可以买虚拟货币，我可以买这个所谓的中国的股票啊，我可以去买黄金啊，买任何我觉得有可能会多赚钱的，或者是我投加码在这个所谓的台积电2330上面之类的，你都可以这样操作。那么我的就算是我完全亏掉这15%，就是15万块钱，我都不会觉得心痛的情况之下，那么我的原始本金其实都还是在稳健的成长当中，我觉得这样子就 OK。所以我觉得大家你要把你的钱分成两笔哦，其实应该是三笔。第一笔就是你进去市场之前，你身边要有一笔钱是可以让你过生活用的嘛，剩下的钱是投资的。投资的钱里面你又可以分成两笔，一笔是你自己本身所谓稳健的资产配置。好，你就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另外剩下的10到15%是你可以随便玩的，那你想干嘛你就干嘛，就有点像赌博啦。好，比如说现在的盘中交易零股上线，你用习惯证券下去这样买，其实你也觉得很开心啦，但是事实上你不会花很多钱，好，你不会赔很多钱，因为你零股买也就是一股两股也才几十块几百块。好，这我就觉得这个都是在我们可以承受的风险范围里面，你的确有可能可以去赚小额的报酬，甚至超额的报酬。这个部分你不用担心风险太高的问题，因为你所有的总资产不会受到这些欧北盛的影响，哦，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我们继续往后看哦，这个最后一段，苏先生说，虽然这次赔钱收场，但是事实上也学到了宝贵的一课。不要因为市场上的风气牵动你的投资情绪，大家都在买的商品不见得是好的东西，不用跟风随之起舞，一定要客观的评估风险，衡量自己承担能力之后再进场。这段话的结论我觉得写得很好，它也其实直指我们自己人性的一段，就是说别人都在赚钱，那我现在不进场我不就输了吗？我不就亏钱了？我怎么可能比别人还笨？我怎么可能这一波钱我赚不到？但我跟你讲，很多时候你都进去就是被割韭菜的啦，哦，很有可能都是这样子啊，哦，所以你也不要想说自己真的有多聪明多厉害啊，你就赔钱了嘛，对不对？那你看这外面上这些电视名嘴，他们有一天到晚在公布他的对账单的嘛，或者是跟他讲说，哎，我现在买了什么，他们不敢啊。为什么？因为很有可能嘴巴讲讲是一回事，赚赚通告费就好了，但是真正赚钱真正赔钱他也不会跟你讲啊。也许赚钱可以就是截个图然后就是出书，但是他赔钱他不会跟你讲啊。好，所以很多时候都是这样，就是不要被跟风，不要被这些风向给误导了。很多时候如果我们自己的投资哲学已经就是有一个自己的想法跟定见下来了，好，那你就照着这样子的方式去投资去走，稳健的走，其实你是真的可以获利的，但是你不要见异思迁，人家讲说什么好你就改买什么，然后现在手上就出脱，你在不断的买进卖出买进卖出的过程当中，你损失的是手续费，你损失的这些钱都会变成这些券商或者是交易员他的囊中之物，就是他的年终奖金啦，所以我觉得你没有必要这样子让他们用这个巧妙的花言巧语然后帮你一骗你的钱就跑到他的口袋里面去了，千万不要干这种傻事哦！就是你的钱也是辛苦钱，我的钱也是辛苦钱，所以我们就好好的存钱，好好的投资，好，我们的心静下来，你就不会就是这样子，就是见异思迁，然后钱就被他骗光光哦。这是很重要的一课，所以我也很谢谢苏先生今天的分享哦。他的这个莫名其妙买东西，好，莫名其妙买中国 A 股这件事情，也请大家一定要就是特别注意哦。毛欧北北，不要人家理专推荐你买什么你就买什么，买叫你买联动债，叫你买那些什么高收益债，这些东西都是笨手，然后你还买不懂的情况之下你就买下去碰，我觉得这样就不好了，好，这绝对是亏钱，好，立那个 flag， 就是那个
我们在玩游戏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在看戏剧的时候，有的时候有某些人讲了某些特定的话语，你就知道啊，这个等一下你就领便当哦。所以我觉得李庄跟你讲的话，就是开始要就是预告说你可能会领便当，你可能会赔钱了。那你如果真的听了他的话去做这件事情，你就铁定领便当哦，但马上就被请出场了，对不对？亏损20%离场，拜拜。然后你的本金100万就变80万，然后20万变成什么囊中之物，他们的囊中之物。好，所以这个是你一定要特别去注意的，好。非常的重要哈，我们不要跟自己的钱过意不去。如果你觉得今天这一支影片的内容很不错，也非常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将来有最新的更新你都可以收到。也赶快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有人在玩中国大陆 A 股的这些朋友们，叫他们来看一看，来看看别人惨痛的经验，再来决定自己是否还要再继续进行下去，或者是赶快缩手不要进去了，这都是一个明确的选择，好不好？或者是你至少一定要去了解这个产品，知道它的风险之后，愿意赔钱也没关系，那你就再进去。好，这绝对是一个最宝贵，人生最宝贵的投资失败经验谈。好，那我们下一次见咯。好，我是宝可梦，我们下回再见，拜拜。